综合外媒8月7日报道，近日32岁的双胞胎姐妹布里塔尼·迪恩和布里安娜·迪恩同时与一对34岁的双胞胎兄弟乔什·斯雷尔斯和杰里米·斯雷尔斯在美国俄亥俄州的特温斯堡喜结连理，当天正是双胞胎节。因为双胞胎之间特殊的情感纽带，双胞胎姐妹一直梦想着嫁给一对双胞胎兄弟，而实际上他们与双胞胎兄弟相爱的几率非常低。布里安娜表示，这场婚礼就像童话成真一样，双胞胎兄弟乔什和杰里米也表达了相同的意愿，在与双胞胎姐妹相爱之前，他们甚至发誓不会结婚。现在迪恩姐妹对婚后生活做了一些展望，包括共同生活在一幢房子里，共同抚育他们的孩子，这就好像是两个爸爸和两个妈妈。布里塔尼说道，我们一起养育我们的家庭。